你哥咋不热？太冷了。我哥是不是热傻了？有一只很矮的鸭子，大家都叫它矮鸭。有一天，矮鸭不小心掉到泥坑里面了，它就叫什么？叫救命啊！不对，叫矮姨呀。吃西瓜，热不热？爸爸给你们开空调。你咋那么开心呢？你也没说要开呀，再车又用不了多少电。空调不费电，我咋那么不信呢？你看这个月省的电费可以买2杯奶茶了，剩下的钱可以买冰淇淋吃吗？省下的电费随便花。而且它开机10几秒就凉快，你哥坐那看书，你俩在这看电视，不管坐哪都一样舒服。还有它自己能自清洁，吹出来的风干干净净，不像以前的老空调一股霉味儿。对，以前的味道像爸爸的臭袜子。你知道一身花纹的蝴蝶吃胖了会变成什么？不知道，会变成发蝴蝶。妙啊，这个怎么没有呢？好笑吗？不好笑吗？还发蝴蝶，你内涵谁呢？不必要啊！